听众朋友们大家好，我相信呢很多人都有一种感觉啊，那就是到了秋冬季，我们都特别容易呢产生喉咙不舒服的状态。那么最近呢也有很多人呢都在问孙老师，说孙老师啊，我最近总是感觉喉咙发干还有咳嗽，我应该怎么办呢？还有些人问说，孙老师啊，我每天早上起床我都感觉啊嗓子不舒服，有痰呢却无法咳出，有没有什么好的解决办法？另外啊，还有一些朋友提到说，孙老师啊，我喉咙里总感觉有异物阻塞，但吞咽呢并不难受，这又应该怎么处理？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那么通过以上啊孙老师所介绍的症状，很多人的第一反应是什么呢？我一定是感冒了，因为感冒了，所以我才产生了咽喉的异物感，我才产生了痰多嗓子不舒服的状态。但是啊，今天孙老师讲的要颠覆你的认知，我想说的是什么呢？你的这些症状的出现其实不一定是感冒。为什么孙老师这么说呢？因为到了秋冬季节啊，天气是逐渐转凉的，我们都习惯呢去开暖气和空调，那北方呢是供热，南方呢是开空调。那么在这样的情况下呢，我们人呢就很容易被燥邪损伤津液。那么什么叫燥邪损伤津液呢？其实通俗的讲啊，就是我们的身体太干了。这个干呢，不代表说我们皮肤表面感觉干，而且呢，我们内里的脏腑器官呢，它也感觉到干了。那这种干燥啊，以及滞涩的状态呢，它特别容易啊，产生一个伤肺气的一个情况，导致呢，我们出现肺虚，进而出现肺内感染。所以呢，它的症状和感冒是差不多的。那么当这种情况啊普遍出现的过程当中呢，很多人就会出现口鼻干燥，有些人呢还会咽干口渴，还有些人呢会干咳少痰，还有些人呢会出现大便干涩的情况。但是这些问题的出现呢，由于我们很多朋友是分辨不出来，它具体是由于感冒问题造成的，还是啊我由于啊身体内的津液生成不足，导致我们出现了一个燥气过盛的原因造成的。那我们普遍呢，很多人都会选择去用药。其实孙老师告诉大家啊，如果呀您不是真正的一个流行性的感冒或者病毒性的感染，完全没有必要用药。其实这个时候啊，我们可以试着吃点水果。那什么水果能有如此的功效，能解决我们身体由于燥邪引起的各类类似于感冒的症状呢？孙老师告诉大家，今天我要和大家推荐的水果，它叫青果。这个青果啊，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说过，可能很多朋友吃过，吃过的朋友呢都比较了解，但是没吃过的朋友可能听着青果啊觉得有点陌生。那我说它的另外一个名字，你就不会陌生了。青果啊，其实就是我们非常熟悉的橄榄。听到了这里啊，大家可能有一种恍然大悟的感觉，我还以为孙老师能出什么神奇的方法，讲什么神奇的水果呢？原来啊，就是一个普普通通的橄榄呢。但是啊，我要在这里告诉大家，橄榄可不仅仅是水果，它更是一味中药。为什么说它是一味中药呢？因为橄榄呢，我们在成熟期的时候将鲜果摘下，我们采摘后呢，可以采用晒干或者阴干的方式。那么还有些人呢，也可以采用用盐火浸渍后再晒干。那么这种情况下形成的橄榄是什么呢？其实啊，就是我们药店里能买到的中药橄榄，也叫呢中药青果。而且呢，青果的这种应用炮制方式并不是我们现代人发明的，我们的老祖宗啊早就做到了这一点。我记得小时候和爷爷学习中医的时候啊，我在古籍《滇南本草》里面啊曾经看到过，里面是这样记载的：橄榄性味甘酸涩，性平，它是入肺和胃经的。所以呢，我们根据橄榄的一个性味可以发现啊，其实橄榄它具有清热解毒、利咽化痰以及生津止渴的作用。另外啊，我们最熟知的也是南方人最熟知的，那就是橄榄呢有除烦醒酒以及保肝的一个功效。那么我在翻阅一个清宫医案里曾经看到过慈禧太后应用橄榄的一段经历。那么关于慈禧和橄榄这段经历呢，孙老师简单和大家分析一下。晚年的时候呢，慈禧老太太身体不太好，也经常呢找御医给自己诊治。然而呢，有一天呢，慈禧突然感觉自己有点心慌气短，四肢发凉，咽喉和舌头发红，并且呢感觉特别口干和心烦。
那么这时候呢，慈禧啊赶紧就把御医赵文奎给叫过来，让他给自己啊好好看一看。那么赵文奎啊在为慈禧进行舌苔辩证的时候，发现呢慈禧的舌象非常异常，因为她的舌尖和舌周啊都很红，并且呢舌苔内侧呀有些黄腻，所以赵文奎啊以此为判断，慈禧的问题呢是肝郁生热，导致了她的心烦，并且出现了嗓子干痛以及四肢发凉的情况。就这样呢，赵文奎啊根据慈禧的一个舌象辩证呢，给他开了一个方子。这个方子是什么呢？是化橘红2钱，法半夏2钱，猪茯神4钱，炒杭芍3钱，竹茹2钱，西洋参3钱。而且西洋参呢要研碎了冲服，麦冬呢要用3钱，石斛用3钱，远志肉1钱5分，鲜青梅果7枚，要打碎了才能熬煮。那么慈禧应用完了以后，结果如何呢？根据医案的记载啊，慈禧老太太呢仅仅应用了2剂，就口不干，咽不痛，并且心不烦了，睡眠状态呢也比之前好了，感觉到身上都轻松了。那么为什么简简单单的一副中药能起到如此立竿见影的功效呢？这就是因为赵文奎先生在慈禧的药方里加入了鲜青果7枚，这是非常重要的一点。为什么青果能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呢？首先我们看青果的颜色根据它的名字我们也知道青果肯定是颜色是青的。为什么在这里孙老师要特意强调一下青果的颜色呢？这是因为青色是入肝的，并且青果的味道是酸的，那酸味呢它也是入肝的，所以说青果天生就是上天带给我们的甘味之果，它天生就有着养阴清热、疏肝保肝的一个基因在自己的本体里。那么以上呢，孙老师讲的比较笼统，可能很多听众朋友对于青果的功效还不是特别的了解。下面我就和大家讲一讲青果究竟具有多少的功效，它能够帮助我们解决哪些问题。首先呢，我们先讲青果的第一个功效，那就是青果它具备生津解渴、清肺利咽的一个功效。因为青果它本身能滋阴清热，古时候呢，人们呢就把它用来治疗一切咽喉上火引起的炎症，进而出现的咽喉肿痛等等的常见病。比如我们冬天的时候出现寒包火的人，一般呢都容易出现口干舌燥嗓子疼说不出来话呀，并且呢还会出现类似于感冒时候的喉咙痛的状态。那么此时呢我们就可以吃点青果。那么这个时候青果应该怎么吃呢？它的吃法记载在另外一本中药古籍当中。这本中药古籍叫王氏医案。这王氏医案当中曾经记录到一个药膳，这个药膳呢我爷爷就经常当初给自己的患者用，那么孙老师呢也经常给粉丝听众朋友们推荐。这个药膳呢就叫青龙白虎汤。那么这个青龙白虎汤呢，它主治的就是风邪入侵导致我们的咽喉红肿以及咳嗽气喘等等问题。它的制作方法也非常简单，就是鲜青果加鲜莱菔子各等量水煎服即可。那么听到这里呢，有些朋友可能会有些疑惑，孙老师青果我知道是啥了，但是鲜莱菔又是什么东西我告诉大家鲜莱菔中医叫做白虎，白虎呢其实它就是白萝卜。这时候青果能够起到利咽的作用，白萝卜呢给我们带来的是理气化痰的作用。所以说青龙白虎汤对于我们咽喉上火以及引发的炎症，进而产生的咽喉肿痛、咳嗽气喘，它有非常好的一个功效。这一点呢，无论我们家人谁出现了类似于这样的问题，都可以试一试这道青龙白虎汤，非常的安全，而且呢非常的容易操作，又呢非常的有效。但是呢，原始记录当中做法的青龙白虎汤效果对于我们现代人的体质其实并不是特别好了。所以呢，孙老师在原有的基础上呢，进行了青龙白虎汤的一个改良。那么下面呢，我就把改良后的青龙白虎汤，也是现在很多听众朋友经过孙老师的指导应用效果最好的青龙白虎汤的改良版的制作方法免费教给大家。
首先呢，我们要先准备食材。食材呢，我们先要准备青果30克，陈皮15克，白萝卜50克，排骨呢，根据自己家里人的情况，一个人少放点，2个人呢就多放点。做法呢是第一步我们先要将青果洗干净后切段，陈皮呢清水要泡个15分钟，白萝卜呢我们要去头削皮切成小块。第二步呢，汤锅要加入适量清水，然后呢放入所有食材。第三步呢，我们先要用大火把水煮开，煮开后呢，先撇掉外层的一个浮沫，然后转小火呢，再煮2个小时。最后出锅的时候我们加适量的盐调味就可以应用了。那么果呢是可以吃的，肉是可以吃的，那么汤呢也是可以喝的。这就是青龙白虎汤孙老师的改良版，大家呢可以居家过程当中当做我们家庭健康食谱当中的一份子。那么讲完了青果生津止渴、清肺利咽的一个功效之后呢，孙老师接下来要给大家介绍的是青果的第二个功效。青果的第二个功效就是它能够润肺止咳，缓解我们嗓子的一个干痒症状。我相信很多朋友都有这样的经历，在秋冬季的时候我们待在空调或者暖气房里的时候呢，嗓子会干痒不舒服。特别呢是像老师或者售货员呢这一类的职业经常用到嗓子，所以在这个季节更容易产生什么呢？也就是我们咽喉部位有一种吐不出、咽不下的一种异物感。那么大家感觉不舒服的时候呢，很多人呢会选择先吃消炎药把炎症消下去，还有些人呢会选择吃一些退火药把火气消下去。总之呢，无论什么方法，多少呢是让自己舒服一些，不要让自己在工作当中呢受到任何影响。但是孙老师今天要和大家介绍一个特别的方法，而且这个方法是南方人特别熟悉的，也是呢我们南方地区特有的一个润喉古方，叫做三宝扎。那么既然名字叫三宝扎，具体是哪3宝呢？其实很简单，就是青果、陈皮和灯心草。青果呢，孙老师强调过很多次了，在这期节目当中，它主要呢是清热利咽的一个作用。灯心草呢，大家不太熟悉，灯心草其实是可以清理我们上焦的火，还能够通利我们下焦的小便的。也就是说呢，它一方面能够清上，一方面呢还能够利下，并且呢，灯心草对于我们心经和小肠经的一个热也能够有一个很好的清理作用。陈皮呢，大家是比较熟悉了，这属于上下通调的，孙老师呢就不做多说了。陈皮的功效我们可以不多说，但是这个三宝扎呢，我们必须要多说一下。它不是煮水的，而是呢要加上盐进行腌制的。只有腌制了以后才能够起到软坚散结、沉降，把火热引下去的一个作用。那具体怎么腌，具体怎么做呢？下面孙老师就告诉大家三宝扎的一个最地道的做法。首先第一步，我们先准备食材。食材呢，我们要准备青果、陈皮和灯心草。具体做法呢，我们要取1到2块大片的陈皮，将中药青果包裹在陈皮中，然后呢，用灯心草将陈皮捆扎起来，最后放到罐子里，然后呢，用盐腌制就可以了。但是孙老师在这里要提醒大家一下，三宝扎的一个腌制和制作方法虽然简单，但是它对腌制的时长要求确实很高，一般呢要腌制半年乃至1年以上，1年以上的效果是最好的，也就意味着我们今年腌制可能要明年才能用了。这个方法呢，大家可以现在准备起来，为我们明年的一个健康来做准备，为我们明年的一个清肺止咳来进行一个准备之旅吧。那么具体的应用的时候我们一般是取1颗三宝扎，然后呢用开水冲泡。冲泡的过程当中呢，我们先要冲泡掉它表面的一个盐分，因为这个盐分呢对我们身体是没有好作用的，所以说呢先要把它冲洗干净。冲洗干净以后，我们2泡的时候呢，其实还会有点咸。如果说感觉咸呢，我们再把2泡倒掉，然后呢再喝第3泡。如果2泡不咸了，我们其实就可以正常的饮用了。
那么三宝渣呢，不只可以冲泡一次，它是需要加入开水反复冲泡的，并且呢，每次我们要等待5分钟、10分钟、15分钟。也就是说，随着冲泡的次数增加，我们等待的时长呢，尽量也要增加一些。但是三宝渣的一个味道是特别好的，它的口感清新，并且呢，我们喝下去以后会有一种非常舒服的感觉。孙老师平时是饮用过的，也建议大家呢动手制作一下。虽然时间比较长，但是它却是我们生活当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也是我们生活当中您需要的时候随时能拿出来应用的一个美味食疗方。那么好的，时间有限，三宝渣的问题呢咱们说完了，下面呢孙老师再和大家讲一讲清果的第3个功效，那就是清果的一个平肝解酒的作用。这一点呢对于很多男性同胞应该说是最有诱惑力的。当然呢，对于很多关心自己爱人的女性朋友这个清果的一个平肝解酒的一个作用呢，相信大家也是非常希望知道的。那么孙老师今天的时候呢，看了一下五运六气，应该说今冬是属于木气偏旺，不利于藏的一个季节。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其实也就意味着我们今年的冬天可能会缺少阴君之火。那缺少了阴君之火以后的话呢，我们人就特别容易产生上火的表现。很多人呢就在今冬容易出现口腔溃疡脸上起痘咽喉肿痛牙龈肿痛以及小便偏黄，或者说心烦意乱等等的问题。那这时候如果说我们想让自己的木气平一点，我们一定呢要停止熬夜，用睡眠呢来养肝阴。第二点呢，我们要吃点疏肝的食物呢来平肝木。第三呢，我们要吃润肺的食物，用金克木。第四呢，我们要吃健脾的食物，防止木克土。那么具体我们食物应该怎么吃呢？既然孙老师说了这么多食物的一个相互相生相克的一种状态，可能大家都迷糊了，我吃哪种食物才是对的呀？我是不是要几种食物联合一起吃当然孙老师既然提出了这个问题，就不会让您自己去解决，我一定会给您一个解决办法的。下面呢，孙老师教大家一个七白羹的制作方法。为什么叫七白羹呢？因为它里面有养肺的白芷、杏仁，还有健脾的山药、白扁豆以及莲子和茯苓，还有泻肝木的一个杭白菊，还有呢既能够润肺养肺又平肝的我们今天的主角清果。当然呢，七白羹的制作方法呢也非常简单，我们选取白芷10克，杏仁5克，山药20克，白扁豆20克，莲子20克，茯苓20克，杭白菊3克，还有就是又能养肺又能平肝的我们的主角清果20克。然后我们将以上食材清洗干净以后呢，加入适量的纯净水，用破壁机根据呢五谷豆浆的一个模式把它打碎。打碎以后呢，我们可以根据个人的喜好加入适量的冰糖或者蜂蜜。那这时候呢，一碗可口的七白羹就已经做好了。那么做好以后呢，我们是可以早上喝一杯，晚上喝一杯，这样就能够起到通上利下、清肝泻火的一个作用。当然如果您是酒后的话呢，您可以劝一劝您爱人帮您做一下，这就看你们夫妻感情如何了，看你的魅力是如何了。那么讲完了清果解酒的一个应用方式最后孙老师呢再和大家说一下清果的另外一个作用，那就是清果呢它还能够调整细菌性的一个腹泻和痢疾。这点呢大家可能没想到，其实清果不仅仅能够养肺保肝，还能够治疗我们的腹泻。那么闲话不多说，清果如何做才能够调整我们的腹泻呢？孙老师下面告诉大家，我们可以取鲜清果连盒100克，加水200毫升，放入砂锅内呢，用文火煎2到3个小时，煎到只剩100毫升以后，然后呢过滤掉残渣。大人呢一天可以喝3到4次，每次25到30毫升，一直喝到大便恢复正常就停止。一般呢喝5天呢就能够看到效果。那小孩呢，孙老师一般建议一次呢喝15到20毫升，一天喝2到3次，也可以喝到呢自己腹泻好了为止。
那么好的，今天的关于青果的功效分享啊，孙老师就和大家讲解到这里。我相信很多听众朋友啊都会在想，我平时啊经常吃橄榄，没想到它有这么多的好处，还有这么多的做法，那我赶紧呢就去试一试吧。孙老师呢也建议您去试一试，根据孙老师的一个讲解问题的一个分析方式和您自身的症状呢进行一个对比，如果您确实合适，那么可以选择适合自己的一个食疗方。孙老师介绍的所有食疗方都非常安全，您完全可以放心应用，并且啊，青果带来的食疗方呢，基本上都是起到润物细无声的作用的，长久应用下去啊，还有保健养生的一个良好功效。大家记住啊，无论是天气干燥带来我们的皮肤干燥，还是呢我们内火过旺啊带来我们的津液亏虚，引起身体的一个燥火，我们想要滋润呢，一定啊不能够通过外表的方式，比如说我去洗个澡，比如说我涂一些润肤液，我涂一些呢能够保湿的化妆品。其实这些方法啊都是治标不治本的。我们想要滋润自己的身体啊，一定是由内而外的。只有从脏腑开始来调整我们身体的津液，我们才能够让身体处在一种水润的状态下，才能够让我们的身体不干燥不难受，免疫力才会逐渐提高。那么应对今年冬天的一个燥性，应对今年冬天的一个干燥，你准备好用孙老师的方法了吗？如果有任何不懂的，可以随时在评论区留言，孙老师会第一时间给您回复。谢谢您的收听和关注，下期节目我们再接着聊。